俄罗斯帝王蟹因其肉质鲜美、存活率高，是国内进口商们的首选目标。日前，俄罗斯帝王蟹集散基地在浙江象山县石浦镇揭牌，以后俄罗斯帝王蟹可以直抵象山，价格也更优惠。3号上午7点半，经过一周的远洋航行，来自俄罗斯的首艘捕蟹船顺利停靠在浙江象山石浦新港码头。随船而来的50吨优质雪蟹和帝王蟹，经过一系列检验检疫后，将运往全国各地，不再是像到公海上去抢货，而是直接的就长期的稳固的这样货源供应渠道打通了。我们也是拿到的是一手货，所以价格上我们还是有一定的优势了。这次运抵浙江象山的俄罗斯帝王蟹，最小的约2公斤，最大的约6公斤，每公斤400元到600元不等，比目前市场价略低。而随着帝王蟹进口量的增加，预计市场价还会稳步下降。